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一句俗语》，你一句我一句，大家做伙讲一句。我是 Lisa， 咱今仔日要介绍的一句俗语是这句：问问啊好，落句头嘛会淡。Lisa， 我要叫饮料，敢要甲你嘛叫一杯？我唔免啦。是安怎？你敢毋是嘛真爱啉饮料？那会今仔日无爱啉啊？是倒位无爽快呢？无啦，我最近咧欠钱，欠钱。对啊，我想要买一台新的电脑，所以即马逐工拢欠挂。是哦，安尼爱欠偌久啊？我嘛毋知，毋过人讲问问啊好，落句头嘛会淡。我相信只要我有耐心，慢慢啊欠，总有一天一定会欠有够钱的。所以你真正无爱啉饮料？无爱啦，你莫甲我想，我要甲这个钱欠落来买电脑。问问啊好，落句头嘛会淡。这句俗语的意思就是咧讲，就算是问问啊好，就是迄种足细的雨。这雨虽然足细，落落来可能无啥感觉，毋过若是拢无停，一直落，安尼落句涂骹嘛是会淡落落。这句俗语就是咧甲咱讲，只要有耐心，坚持到底，任何的代志拢会当克服。有的人是起头兴，毋过做无2工就放弃啊。结果就是啥物拢做袂成，有的人是逐工拢做1点仔，毋过坚持足久的，最后颠倒会成功。就亲像读册欠钱练乐器，逐工拢做1点仔，虽然你袂逐工拢感觉有明显的进步，毋过时间若久，你就会发现你已经进步足济啊。就亲像我定定甲我的学生讲，尽量逐工练琴，老师无要求你逐工拢爱练1-2点钟。逐工练5分钟，也是逐条拢练几摆就好啊。重点是爱逐工拢练，安尼才会进步。好，安尼大家应该拢有了解。问问啊好，落句头嘛会淡是啥物意思啊？吼，咱最后用一句话来甲这句俗语讲出来。拄着困难的代志袂顺时，咱若坚持拍拼去做，问问啊好，落句头嘛会淡，落尾一定会当解决。今仔日这句问问啊好，落句头嘛会淡，介绍互大家知。希望大家做啥物代志拢会当坚持落去，只要坚持落去，成功就是你的啊！我是 Lisa， 今仔影片就到这，若是介我影片话，买有我市长该分享出去，要不要电话观众朋友，爱时时啊电话，因为最终安尼还能上新影片通知哦。另外，Lisa 嘛 Facebook 和 Instagram 嘛，欢迎到帮我起一个赞的哦。好，安后一个节目，再会。